你莫搁再讲你所做一切拢是为着你啊！你莫搁再讲你所做一切拢是为着我。无，应该讲哦，是我，是我家己，是我毁掉我家己的人生，毁掉我的家庭，毁掉我的选择，连我家己查某囝姐姐对我上基本的尊重、尊敬，我拢总毁掉啊！最歹的，你莫讲你身边都为着我，啊是讲，我从头到尾，你拢要和我甲你共款，变成一个众叛亲离的人，对无？ 我众叛亲离嘛是因为你啊！你当初不是讲你唔甘我，你要照顾我，你要弥补我，你即马来当做啥物拢无发生过啊？安尼，我为着你付出的人生，我要甲上头。我敢无弥补你？我敢无弥补你？你无为我，我不会死活你，我一句话拢无讲，你要倒来阮家，我嘛互你入来，我嘛有照顾你，安尼敢要阁无够？你敢无想过贪心啊？ 明明就知影我爱的不是这款弥补，我爱的是你的心，是你对我的爱。当初你爱着我，我嘛无骗你啊。你即马后悔，你要让你的脸蛋来折磨我。你敢要想过无公平？我感觉真公平，我感觉真公平，因为即马咱两个人，咱是同款凄惨，所以我拜托你。 警告你，莫再来利用佳佳。喂，这就是我的报应。 咱两个人到这为止，到这为止。 快点给我！